元。哎，钟怡姐，好久不见哎。今天是干什么呀？乙专哥说叫我来找阿元，有个秘密惊喜。那乙专哥体恤你最近公务繁忙，一直在国外飞来飞去，让你缓慢一下，喝个咖啡，调整一下步调。刚好，我有一些事情想要请教。我的人生当中一直在不断的迷航，需要重新导航。等一下，等一下，我没有带任何准备，我就来找你。我希望你给我一个惊喜，然后你就说我在人生迷航，要我导航。那意思就是我今天是来当你人生导师吗？可以这么说，而且呢，我们车上其实还有一组厉害的导航，也可以试试看。这我们今天要去的地方也很厉害哦，它是在林口刚开幕的 10,000 咖啡，是现在大家去打卡的地方吗？没错，纽约必喝必去的咖啡，不错吧？来，先设定一下路线哦。可是你为什么导航你没有用 Apple 也没有用 Google 啊？哦，这个是导航王在地化的一些功能。其实最了解台湾的一些路况，而且在一些不熟悉的环境当中，它可以给予你很不错的一些指引，都可以透过导航网来告诉你那个方位在哪里。可以透过 CarPlay 的方式把它投射在中央的车机上面，这样比你只看手机是要稍微的更清楚，没错，更明了。好了，那我们出发吧。好，出发。前方有多种科技执法取缔。听到科技执法取缔，有没有心里一惊？对啊，就很毛。最近好多科技执法都不知道要怎么样去避免它？我很好奇啊，这种 Google 或是 Apple Map 上面，它有都提醒你吗？并不会。现在 Google 比较新的功能是它有告诉你这个限速，对，限速的一个功能。可是台湾这种独有的科技执法，而且还越来越多。没错。所以这个真的，你这个就蛮接地气，我发现。放慢速度。因为我最近哦。不知道为什么就经常迷路，然后就跟我先生会有一点他说你每天走也就这些路，有时候要不要稍微记一下？我说当然啦、啊、每天走的我就不会迷路，但是一旦上了高速公路或去哪里的时候，我难免就是要依赖导航多一点嘛。结果发现你这个图资真的很清楚，你看我们刚刚在堤顶大道还有700公尺左右才上匝道，但是他就告诉你几个线道，然后直接画一条很清楚的绿线，告诉你说走那个车道就对了。其实对女生来说，这是最好吸收的。对，因为有时候我们看导航也需要反应时间，如果他真的到了那个路口很接近才告诉你，你会措手不及，会来不及。所以我觉得预先提醒比较不会走错路，因为有时候真的那一圈真的绕了很大圈。我自认哦，我从小都自认我是一个方向感很好的人，可是有时候你知道导航告诉你说往东北，我想一下，往西南，我想一下，我想说我就已经对这个地方不认识，我哪知道东北跟西南在哪里？对不起，大家不要笑我。我现在发现，我们等一下会经过一个地方叫做五股转接道，是不是？没错。你知道我为了有一次要去看篮球比赛，在新庄体育馆，然后他告诉我说28分钟也没有很远哦，我就轻松的跟着导航走，然后我就迷路了。就是我每次走到那里，我很像有路障魔障一样，就是那个创伤症候群再也不知道该怎么走。搞不好我出发前我功课可以做更好一点，我从关键字刚刚学了一下，然后我找新庄体育馆，大家有没有发现我其实只输入了注音的第一个字，它就会自己出现，因为这个是一个快速输入，选新庄体育馆，有一个模拟导航，有没有？先试试看，看我要怎么走。然后它有很多个不同路径来，我开始。哇，你看，阿元，这个是你因为连接车机没有，你看它还给你即时路况哦。哦，它可以秀出那个 CCTV 的功能。CCTV 功能，然后下面这边呢、啊，可是我想看快一点啊，来，我模拟一下，时速150，走快一点。好、哦，甚至还可以模拟更快。你看，如果每个人都走过一遍，然后你让他知道说，哦，原来是这样，其实是不是很棒？没错。我这一路上呢，真的很认真在研究。如果导航王地图这么清楚，为什么我之前那么容易在五股那个地方往新庄方向迷路？然后知我者本哥也，知我者导航王也。刚刚地图这样看，我看懂了嘛？然后本哥来，你告诉我，为什么之前我会迷路？以前还没有高架桥的时候啊，我们去新庄要下去就左转，但是现在有新的高架桥，一下来它是要你先右转，但是右转是要到五股八里的方向啊，所以走到那边的时候会很怀疑。然后我知道要转，而且我知道是要左转，对不 对？可是左转之后，它是不是马上有两个道，然后它又要是靠右边？对对对。所以我就啊。
来不及应变，拍谁当当当场宕机。所以现在这个图看得很清楚啊。对，你就是用很明显的颜色让我知道我走哪一条就对了。100公尺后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50公里，进入区间测速路段，限速50公里，因行驶至少55秒。有、啊，这边就有区间测速的提醒。那么现在来到自强隧道啦，你看，你看有倒数哎。对，它在右上角这个蛮醒目的地方，它告诉我们，哎、欸，大概还需要多少时间通过才不会受罚？测速照相，限速50公里。哦，现在就是告诉你，200公尺后，告诉你开得太慢了，开得太慢已经 OK 了，现在可以冲刺一下了。不行了，门口还有一只。有啊，这边就有区间测速的牌子。有对应到这边是一个起点，进入区间测速路段，限速40公里，请放慢速度。超速中建议限速40公里以下。哦哦、你看它变红色的，警示你。平均的速度超过比较多了，现在要控制一下速度。那我现在要慢一点，不然等一下真的吃罚单。哎呀，把它变成，看能不能变成蓝色。对对对，我们等一下，我们开慢一点。哦，蓝色，蓝色了 ，OK， 就是红灯减速。蓝灯加速，没错没错，大概是这个逻辑。300公尺后，请右转文林路。哇，我们现在到一个很复杂的路，你看，哇塞，这个它的实景看起来就很恐怖的样子。主要它的号志也蛮乱的，但其实它透过这个路口的这个显示啊，你大概可以先了解说这个路段到底长什么样子，然后再配合这个图资地图的一个标示，你就可以依照它的指示。迅速的通过它。哦，阿远，这一段是可以走路肩的。有，它这边有秀出来，路肩是可以通行的。对，就是你善用一下吧，万一堵车的时候很好用。哎、欸，我好像越看你这个越看出一些差异化哎。对啊。而且因为你专心看这个，然后我就想说，我来看一下手机。就是有些朋友也有可能，他如果没有结合车机的话。嗯，他用手机在导航使用，对不对？你看啊，这个很清楚。对，对，因为之前小朋友念书的关系，会来到这里。然后这个我这个功能我很觉得很不错。你看，连旁边这种3D 的，如果第一次到台北市的朋友，他可能认101啊，或是认一些很著名的地标建筑啊，他都会在这个图上很明显，我是不是方向感比较容易抓？对，更确定我不会走错路。像我来讲，我曾开老车，所以未必会有像 CarPlay 这样的一个东西。那这个时候，手机版的导航网对我来讲就是格外的重要。有一个导航网，其实对于你的用车生活是可以很大帮助。看得懂，它比较不伤脑筋，你不分心。哦，到了，到了啦！我功能还没研究完，你已经到了。问题来了、，No Parking， 放大镜点进去。它连加油站、充电站、停车场都有，哎、欸，这很方便哎、欸，又是一个 All in One。真的是热门打卡点，有没有看起来很潮流的感觉？有，感觉年轻了。对啊，现在知道流行是什么，我们总是要来尝鲜。厉害的咖啡，人很多哎、欸。对啊，果然还找不到停车位哦，所以你是需要导航帮助你，超级需要。对，哎、欸，钟怡姐，你看。咖啡厉害的提拉米苏可颂都来了，你还在顾着滑手机，这个真的很激励我。但我真的没想到，就是你介绍的这个 app 真的让我欲罢不能哦。它整合太多东西了，例如在这里你就可以先记录限地，确定，它就帮我加入我的最爱。那万一我今天忘记记录，很厉害 ，GPS 照片，那我忘记它在哪里哦。然后我就可以输入照片之后立刻前往，原来他在共聊，然后路线导航就开始了。它是透过照片里面的资讯定位的位置，然后帮你找到是在哪边，是不是很棒？帮你导航过去，是不是很棒？以后大家一起呼朋引伴出去玩，可以利用这个车队出发，还有组队的功能。对，你看哦，今天说要跟我们一起出来的，假设有另外4个人。不要说谎，人还在新店，你根本还没出发，我都到林口了，是不是？赶快来啊！再来，及时的油价，有没有？它整合好多资讯哦，优惠券啊，
然后停车带脚啊，所以你也可以善用。我刚刚已经直接给他订阅下去，因为我先生之前就有试用过，然后他为什么觉得很好？因为你在试用的第一个月，他所有功能都开放给你。我是不是知道比你更多？好像是。今天感觉就是我在给你导航呢，深藏不露啊。那说实话吧，来喝杯咖啡。对啊。你到底想要导航什么？这个实不相瞒，就是最近发现我老婆开车出去常常会迷路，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如果你的太太经常有这个问题，然后免不了你们都要，你知道吗？相互指教过程当中气氛不那么开心，那不如我们就下载导航王 APP 好了，好不好？开心最重要。搞定。好，阿远，那一天我后来发现，原来你就是我们去林口之前，你走很多不同的道路，然后去了解它有没有你最在意的一些功能，是不是？那我觉得导航王还有很棒的地方，就是我觉得它是一个强调在地化的一个品牌，所以它的很多在地化功能是很好用。像我们刚到咖啡厅的时候，一开始其实找不到停车位，那可以透过它找寻停车位的功能，去找到附近的一些停车场。那再来就是它还有寻找我的周边的一个功能。就我觉得人在开车的时候有三急啊，有时候上厕所是一个很大的问题。这有这个功能吗？对，它可以找厕所这样的一个功能。哦，真的啊？对，那你点进去之后，它会罗列这附近，比如说素食店、咖啡厅，或者是这个加油站。这个算隐藏版的功能吗？对，其实它就是在它这个选单，我的周边里面有这样的一个选项。OK， 所以你就可以很快速的去解决你这个上厕所这一个事情。那当然它里面有这个休闲娱乐啊、餐饮美食、观光景点，就好比说我今天想要出去玩，但是我又不想要做功课，那我到达某一个县市之后，我其实透过导航网，我可以第一个知道这附近有哪些地方好玩，有哪些景点。那如果玩一玩觉得还不错，想要吃东西，也可以找寻附近的餐厅。那如果玩的觉得还不错，想要住下来的话，可以找寻一下这附近有哪些可以住宿的地方。那甚至你还可以透过它内建有这个 booking.com 的一个网站去做到订房，去帮你节省一些这个订房的一些费用，觉得相当不错，相当直觉哦。那基本上可以没有任何计划就完成一个很随性的旅行。那再来就是，如果万一啊跟老婆吵架，被老婆赶出家门的话，你也不用害怕没有地方可以去。好的，那小兰，你刚刚提到的都是 N7 上面，因为已经有导航王这套系统。对，那你会想要手机上面也下载一下，带着用吗？其实我刚刚这样子看完影片，我发现手机的真的非常方便的，因为这个让我想起来很多很多很多年前，有一次我去租车，然后租车的时候，你有时候还要导航，还要另外租他那个导航机。那另外就是我之前也有朋友，他们是可能就用那个导航机。那变成说，他如果要租车的时候，或者说他第二台车要用的时候，他变成机器都要拆下来，然后再换到那台车上。那如果你今天手机有 app 的话，因为我们现在出门一定都会带 app。带手机嘛，那你变成是手机上面有这个 app 之后，你就不用再另外去带那个机器，然后不管你是机车啦、重机啦，或者是汽车，或者是租车族，其实大家在使用上它都非常方便，甚至像刚刚 Andy 哥有介绍嘛，如果是重机的话，甚至还有你重机自己的路线，所以我觉得它这个是真的是非常的方便。然后另外就是我刚刚看我才知道说，原来它连路肩都会告诉你说。他这边有路肩可以，而且他有一点很好是，我们在国道上，因为当时走的时候，他连他的图字上面都会告诉你，你在几公里处。就是你知道，有时候我之前有过朋友说你在哪里了，都要想办法去看那旁边的绿牌，去看说现在到底在几公里，要报自己的位置。对对，所以我觉得他的这个细腻度哦，已经不只是说图字很细腻，然后他的这个即时的。路况也都是非常的及时。另外就是，你看它还结合这么多生活的功能，帮你找车位。然后刚讲的，我才知道原来它还可以找厕所。所以这些真的是它越来越完善以后，其实真的可以让大家更方便。然后再来就是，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在路上迷路的时候，最恐怖就是它可能会啊，我错过交流道，然后赶快乱切或乱走，或是大家的还有人想帮顾的，对，或者是说我们就会突然变得很慢，然后再找路，那个都会造成交通混乱的原因之一。所以如果你有一个很好的导航的话，那基本上我觉得这些问题也可以相对再得到改善。老爹你也心动了吗？我就那个吧，之前我还用了一个功能叫，刚阿远有讲叫智慧停车。其实那个停车，因为我都会区跑比较多，有时候找客户开会，那你也知道台北市其实基本上停车场，但也不少啦，但是通常你到现场，你如果说时间真的抓很紧。你到现场，然后再去 Google 找停车场的话，
也行，但是你不会知道说它是不是有空位，或者是它是不是已经满了。这时候我确实就在曾经好几次就是到了现场之后，发现我找了停车场，但是几乎都没有车，完全没有车位。那导航它就可以告诉你说，即时的空的车位哦，它会告诉你，所以你就可以去直接去找那个现在是空的，而且它会告诉你价格。那当然你急的话就没办法，但是你如果时间还许可的话，你就可以找一个相对是比较便宜的，然后你按下去之后直接可以导航过去，所以这个当然也是解决了我在都会找停车场跟空位跟价格的一个问题跟疑难杂症。对，那其实讲到这边，大家会想说 ，OK， 一个 App， 它如果可以连接到 CarPlay， 你就直接从你的车机上面去看，当然是最好的。但有些朋友就是我没有办法有这个功能，那我就必须要把我的手机放在那里。然后大家就发现，买车之后开始添购的周边一定就包括了手机架，好不好用其实好像也差很多。稍后达人朋友们来分享，马上回来。对，那走，地球黄金线赖好友啊！你知道地球黄金线赖好友吗？真的吗？啊，黄金线赖好友？那你知道加入地球黄金线赖好友，有机会可以得到 iPhone 15吗？真的假的？是真的，赶快拿起手机加入地球黄金线赖好友，参加答题挑战，就有机会获得 iPhone 15及汽车品牌周边好礼，同时获得独家及最新的汽车资讯。赶快加入地球黄金线赖好友的行列吧！来。地球黄金线从电视荧幕飙上官网了，全球第一手车市报道。年底 Toyota 的全新车速力照，我们现在试驾就满足你对车的所有想象。其他选段你也看不到吗？踩下油门，地球黄金线邀您一起上线。